笨。小白。这是一只贪图享乐的小猫咪，但它又很抠，每次都白皮。谁来告诉我，为什么会遇到这样的抠搜小猫？而且它沉迷马杀鸡到令人发指的程度，怎么不能拉肚子啊？不能摸屁股啊？还有不能逆撸毛啊？那都是别人家小猫的禁忌，在它这统统不存在。啊，喜欢啊。你只要能撸毛就行了，你看你那些毛，哎呀，你的毛，啊，哇，好多。谁说狸花猫不掉毛的？而且他还特别仇视这把梳子，就因为人家身价比他高20倍。你又想咬？我告诉你，你就5块钱，你咬坏了，你赔不起。我跟你说，你这只5块钱的小猫咪。